里的灯还蛮气氛的，没有很亮，要这样子看。哦，这样才看到菜单。那天跟朋友去遛狗，然后我们就去吃了这间居酒屋。松露鸡白汤面、厚切牛舌、松板排，帮我弄拉面的工具人。就先吃松板排咯。好吃哎，然后旁边的沙拉。这是什么？我又忘了。厚切牛舌，很有嚼劲，一口吞。它的拉面汤超浓，有勾芡感的那种。牛肋条，你那么有反应干嘛？还有蒜片。这个牛肋条真的很好吃，等超久的鸡颈肉，很有油脂的感觉，因为双下巴吧，因为鸡颈肉。真的觉得没有一个连续的进食，就会突然饱了，就比较没 feel 了。好吃啊，但是真的等蛮久的。